大家好，那个我比较特别，我需要有那个道具，所以可能让我看一下我的这个架，好不好？好，我们就陪他一起了解一下道具。对的，这个很重要，他有最精准的表演。哦，大家的相机都拿出来了，非常好。这是等下是一个神乎其技的演出啊，好不好？大家稍待片刻，再稍微 setting 一下，因为这个呢，还有自己比较喜欢的角度。有没有特别喜欢他今天打什么样的歌啊？哎呦，打铁。今天他本人就会来了，不需要我了。打一下，打别的歌，打别的歌是。今天打算打什么样不同的？